讲到做到，火箭最可靠。太平火箭史上首个华校清寒子弟助学金发放仪式，今日在后廊希望公园成功盛大举行。今早首批受惠学生多达100人，全体家长学生皆井然有序地耐心排队。同霹雳州行动党主席尼克敏及太平国会议员郑国林手中领取每人300令吉的助学金，这是继安顺国会选区之后，霹雳州火箭在太平颁发的第二个清寒子弟助学金，估计约700名清寒子弟将因此受惠。霹雳火箭助学金的成立，充分显示了行动党雪中送炭的助人精神。火箭为您，您为火箭。